梦想起航那一秒，泛起我们久违的心跳，仿佛一种悸动穿梭轨道，让热血沸腾，战火燃烧。一路有你的记号，是彼此最坚强的依靠，毫无保留不停到最后一秒，骄傲的青春共同打造。唱唱唱是我们的讯号，就是追逐永不放慢步调，筑梦的城堡努力就会闪耀，我要让全世界看到梦想起航，就算是风浪滔天也要大声地唱，不怕前方有再多险阻，要为彼此呼喊，放手翱翔，张开翅膀，在此刻梦已无可阻挡，打工兔斋房。合奏终了，现在开始独奏。惨烈！阿甘爱卿，请上前一步说话。今天我要再次领教，你擅长什么乐器呀？乐器？这个，大王，俺今天感到身体有那么一点点欠佳，有点欠佳。哦，阿甘先生感到不舒服吗？是啊，今儿早上一起来感觉全身哪儿哪儿都不得劲儿啊。来人，赐座。阿甘爱卿既然身体不舒服，那就请坐下吧。阿甘先生，您忘了您的乐器。大王，这是阿甘先生家乡的乐器，名曰西琴。现在就请阿甘先生为大王演奏一曲吧。瞧我的吧，真是太懂俺了。爱卿，那就开始吧。是，我来伴舞。妙妙啊！好，好，多谢大王赞赏，多谢大王赞赏。大王为天下苍生呕心沥血，微臣不才，对经世治国略懂一二，愿为大王鞍前马后分忧。爱卿不愿意演奏天庆六五了吗？为了大王，我愿意舍弃这个机会。那谈谈你的治国之道吧。老子曰，为无为则无不治啊。老子是谁？坏人，老子比周王的时代晚。大王，老子是俺们部落的一个老头子。老头子？他说无为而治，就是说治理国家别太累，最高境界就是啥都不用干，国家自己就治理好了。哦，有这样的方法，听起来还挺有意思的，那就准了，你跟随伺候。
怎么又是你？你又想干什么？我们不需要保险，我是来专程告诉你们，你儿子小荣现在在我的乐乐熊训练营里。乐乐熊训练营？你说的这个训练营是个什么东西啊？啊，小荣为什么不告诉我们就去参加了呢？这个，他想给你们一个惊喜。惊喜？什么惊喜？啊，乐乐熊，你快说啊！我们小荣现在到底在哪里？扭扭铃腰啊！哎，你快点出来，我急需救火，你快出来呀、啊！连接青龙，连接青龙，我联系不上扭扭铃腰，你快出来帮忙！外来数据。嗯、啊？寄居蟹。偷偷摸摸逃出来，以为我不知晓，你可知错吗？啊！青龙大人，我发现程序有外来数据侵入，你看呢？外来数据？是谁这么冒失？青龙大人，我联系不上扭扭零幺，想请您帮忙。你有何事着急呀、啊？我要找扭扭零幺，进不去，和他联系不上。这个苏教授啊，真是让我头疼，头疼啊！你不改程序行不行啊？青龙大人，干什么？没看见我正头疼呢，有话快说。青龙大人，我已经修改了连线程序了。什么？先斩后奏，你长本事了。连上了吗？报告，连上了。乐乐熊，乐乐熊，我来啦。你可出来了，看来青龙把连线修好喽。什么事？火烧屁股了？就是火烧屁股的事儿。我需要小甲鱼和他妈妈通个电话。啊，喂，妈妈，妈妈，我是小龙啊，妈妈，你不用担心我，我在乐乐熊训练营过得很好，等我完成任务就回家。可是小荣，爸爸妈妈都很想你呀、啊，小荣，小荣，我也很想你们。几时回来？妈妈，训练营有任务，任务完成了我就回。你们放心吧，我一切都很好。怎么样，叔叔阿姨，现在放心了吧？谢谢你啊，我们还误会你了。你看，这孩子也不给家里打个招呼。本集提问：老子是哪个时代的人物？扫码答题有惊喜哟，嘿嘿嘿嘿，嘿嘿嘿嘿。梦想起航那一秒，放弃我们久违的心跳。这个骄傲时刻，脸上微笑，绽放要让全世界知道。一路有你的记号，是彼此最坚强的依靠。闪耀。